那现在最火爆的模型是什么呢？当然是 DeepSeek。DeepSeek 呢是一个系列的模型，大家可能关注的都是 R1，也就是大语言模型。那除了这个大语言模型之外呢，其实还有一些模型呢是大家需要注意的，比方说我们今天说的这个 Generous 这个模型。那这个模型呢是一个 VL 模型，也就是视觉模型。它除了可以理解文本之外呢，还可以去理解图片。那这个模型呢，作为 DeepSeek 模型的一个分支，它的性能呢也是非常高的。大家现在看到的就是它在 GitHub 上的主页。如果大家有兴趣的话，可以读一下论文。这儿呢我们就不去读了，我们就简单说一下这个模型啊。这个模型的参数呢大概有这么几种，第一个是 1.3B 的，那么我们有 Pro 版本，还有 Flow 版本。Flow 版本呢，其实就是我们说的流式版本。流式版本指的是它可以读懂视频。这个模型还有一个非常有意思的特点，就是它可以生成图片。这个图片呢，当然基本上是512×512的一个分辨率，但是针对于它的参数量来讲，就是 1.3B 生成图片的这个质量呢还是不错的。那下边我们就说一下你怎么在 ComfyUI 里边去使用 Generous Pro 这个模型。那如果你要用这个模型的话呢，需要安装这个扩展叫 ComfyUI Generous Pro。那我们可以看到这里边重点就是3个节点。第一个呢，我们叫做 Model Loader， 就是加载模型的。第二个呢，叫做 Image Generation， 生成图片的。第三个呢是 Image Understanding， 也就是理解图片的。是根据图片然后来生成我们的提示词。当然呢，这个有点像我们的 Florence， 但是它比 Florence 的效果呢其实要好很多。它的安装呢比较简单，有2种方法。第一种方法呢，你可以通过 Manager 去安装。第二呢，就手动安装。我建议大家呢还是采用手动安装的方式。这个安装呢跟别的库呢并没有什么区别。首先呢，我们可以把这个库给它克隆下来，放到我们的 Custom Node 里边，然后用 Python 的 pip 程序将所有的依赖包全部给它装上。根据你自己的环境，可以选不同的这个安装命令啊，主要是 Python 的位置。另外的话就是模型的下载。模型下载呢，它现在提供的有 1B 啊，其实就是 1.3B 的啊，还有 7B 的，而且我们用的是 Pro 版本。我们建议大家下载的是 7B 的这个。我们点开之后呢，你可以进到它的爆破脸的主页里边。那你愿意看一下它的这个说明也是可以的。那不愿意看，我们可以进到我们的 Files and Version 里边。具体的命令可以点这3个点啊，可以选一下这个克隆整个的仓库。那下边呢会有需要的命令，大家看一下。那这个呢，主要是通过 JIT 命令来下载我们整个的仓库。当然，你要是不知道怎么玩呢，你可以手动下载也是没有问题的啊，因为它没有目录的结构啊，基本上就是所有的文件，你把它整个下载下来就可以。好，我们下边看一下安装好之后的结构。首先呢，我们进到 ComfyUI 里边的 Custom Node 里边，你可以找到 Generous Pro， 这就是我们克隆的整个的仓库。然后呢，就是进到我们的 Models 里边，那我们可以找到 Generous Pro。这个就是我们克隆下来的 7B 的这个 Generous 模型，大家看到的这个目录结构跟我们刚才在爆破脸上看到的是一样的。完了之后呢，你可以重启你的 ComfyUI， 然后呢，你就可以用 Generous Pro 来构建相应的工作流了。好，下边呢，我们给大家演示一下。首先呢，我们来创建一个新的空的工作流，那我们就简单演示一下节点，大家可以搜一下啊 Generous。然后大家看到有3个节点啊，我们随便选一个，比方我们选这个图片的生成，我们把这个 model 往这边拉，可以拉出来第2个节点，然后连上。注意啊，这儿你选的一定要是对的，因为我们现在用的是 7B 啊，所以说一定要选择 7B。这个其实不用去管它，然后它可以生成图片，然后后边呢我们可以连一个图片预览的这样一个组件。下边呢我们可以写一段提示词 A beautiful photo of Eastern Asian 吧。亚洲女孩啊，然后呢，我们来跑一下，大家看一下，大家可以看到啊，这个质量呢还是比较高的。由于分辨率的问题呢，可能它的面部呢并不是特别的漂亮，对吧？你可以通过放大或者各种各样的形式让它变得更好看一些。那这个东西它作为语言模型生成图片的时候可不可以使用中文呢？我们来试一下。我们写了一段提示词啊，叫一个漂亮的中国女孩。然后呢，我们生成的图片大家来看一下啊，它现在呢其实并不是我们想要的那个效果，所以说呢，生成图片的时候它是不能够准确的理解中文的，对吧？这个是它的一个缺点。而刚才我们可以看到，在使用英文提示词生成的时候呢，就没有这样的问题。我们再来看一下它的第2个节点啊，叫 Understanding， 主要是图像的理解，那就是我们可以传给它一张图片，然后让它理解这张图片是什么样的，是吧？
这个呢，我们随便传一张。那比方说这个，然后它这写了啊，尽量的细致的描述这个图片。然后呢，这个图片呢，我们可以拉到这个地方让它生成一下。下边呢，我们试一下，这样我们看一下这个输出的效果。再看一下，这儿有一段提示词，这个提示词描述的比较详细啊，说这个图片展示了一个年轻的女孩，然后有着非常长的，然后直的黑色的头发，然后她穿着一个黑色的啊，然后这个到脖子的带网状的这样一个衣服。我们可以看一下这个效果，不是特别的好看，但是它会把这个里边的一些细节呢给它展示出来，因为这个生成图片本身呢也不是它的这个强项啊。然后你要注意啊，在这儿是可以使用中文的，我们来试一下，请详细的描述这张图片，这儿能够非常好的给它描出来啊。然后呢，我们这儿给它写清楚，请用英文，这个跟刚才也差不多啊。大家看一下啊，包括这个它的衣服啊这些特点，外貌当然长得丑点这个不是我们关注的点，我们完全是从技术角度来评价这些东西，所以说你会发现它能把它的这个特点非常好的给它展示出来。那如果是这样，我们在仿制图片的时候，你会发现它在描述细节的时候呢就非常的棒。那如果是生成的一个提示词，然后呢你可以在文生图里边来使用，可以非常好的去复制一张图片啊。现在呢我们把它禁掉，或者就不用了。下面呢我们看一下，如果这个提示词我们给它放到我们的文生图的模型里边，比方说我们的Flux， 那我们生成一个1024乘以1024的，加一个采样器模型，正向提示词、反向提示词 latent， 然后呢解码展示图片，参数调一下20步，这儿呢我们选用 simple， 那我们把这个提示词给它换掉，换成这个，我们开始生成的效果会怎么样？现在呢就把这个人物的基本特点呢就能展现出来了，对吧？有人说速度比较慢，其实呢你有一些处理的手法啊，比方说呢你可以加上 Tcache， 那速度呢就会快一些。大家看一下啊，这样就好很多。为什么总是不清楚呢？按说都应该没有问题啊。这是20步，这个就比较清楚了，对吧？大家看一下。那这儿我们为什么会给大家说速度的问题呢？是因为你现在加载的这个模型大概有14个 G， 然后这个呢也非常大，所以说呢你在一个工作流里边如果去用的话，我们可能会碰到显存溢出的问题，当然还可能会碰到速度比较慢的问题，所以说呢你尽量的去加快这个速度。当然除了这个 Tcache 加速之外，你还可以有别的方法，比方说呢我们可以使用一下这个模型，叫 Shuttledugger。大家可能用过这个模型都知道啊，它呢可以6步采样啊，或者4步采样就可以得到比较好的结果。这儿我用6步采样，大家看一下，也能够把它整个穿着的这个特点呢非常好的给表现出来，对吧？哎，这是生成图。当然呢，你要明白啊，虽然这儿可以用中文，但是呢，英文的效果呢应该会更好一些，所以说尽量的呢你可以使用英文来生成你想要的这个提示词。下边呢，我们看一下，它除了可以生成这个图片的提示词之外呢，还可以生成视频的提示词。像这种语言模型的话呢，它和我们给大家讲到的 Gemini 这样的模型是一样的，它本身呢其实是具备什么语言的理解能力的。视频模型的话呢，由于要和这些同步来处理啊，所以说呢我们把它分成几块，先把生图的这块给它编个组，然后呢我先把它禁掉，要不然待会儿可能检存里边放不了这么多模型。然后我们先把这个构造一下，就是我们假如说想上传一张图片，比方说这张，我们想生成一段视频的提示词，这个时候呢我们重点要写一个什么？我们要写一段提示词工程啊，这个并不像你写一句话这么简单。比方说呢我现在占这样一段话，说现在根据这样一个图片呢给我生成一段 AI 视频的这个提示词，但是写这个提示词的时候呢我们需要关注细节，然后需要描述 action 就是动作和场景，然后包括特定的外观和视角，这个都应该有。所以说呢我们可以用它来生成一段比较详细的这个提示词，大家看一下，这是我们得到的提示词。那当然这个东西效果怎么样我们需要去验证一下啊。那我们还是先把它选中，然后我把它编组，我先把它禁掉。待会儿呢我要生成视频，所以说呢这些模型可能我都需要先把它清掉，然后再跑视频生成会更快一些。这儿呢我们用一下会员吧，
这就是我们的第3块啊。那这个很简单，我们只需要把这个给它粘过来就可以。那么会员使用我们这段提示词生成的视频和这个是不是比较像？好，下面我们跑一下，注意啊，这是49帧，所以说我提前用一下 Tcache， 让它的速度更快一点。这样我还是用我们比较习惯的那个方式吧，因为待会儿我们可能会加 LoRa 啊，那为了让这个 Tcache 肯定起作用，所以说呢我们用这个。由于是会员啊，所以说这儿是 0.15 啊，别的不用动。我们跑一遍。大家看一下这个生成的效果也是非常棒的。你注意啊，我这儿呢使用了我自己训练的一个 LoRa， 你不用也是可以的。由于我这儿是用512×512这样一个分辨率训练的，所以说这个看起来可能清晰度不太够。那如果你想让它效果更好一点的话呢，我们也介绍过类似的技术，你可以用会员 LoRa Loader， 好，选上这个，那这个呢就不要了。然后我们把这个选成 Double Blocks， 那它就会变得比较清楚了啊。我们可以再跑一遍。那大家看一下，现在生成的效果就要清楚很多了，对吧？包括人物的特点也能展示出来。当然，这个呢只是我训练 LoRa 的一个附加操作啊。那你真正做的时候可以把它 bypass 掉。那通过这个事例呢，大家也能看到，作为一个语言模型来讲呢，它生成的提示词比我们说的这个像 Florence 啊，或者 Joy Caption 啊这种技术呢可能要好很多。不管是在图片生成还是在视频生成方面，那提示词呢其实不能说和我们的 ChatGPT 这样的技术能达到同一个水准，但是呢比我们普通的这个模型呢还是要好很多的。大家呢可以自己试一下。好，今天呢我们就说这么多，关注我，做一个懂爱的人。